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的野性，风情而彰显。她笑起来有折子，油腻的外表让网友们不禁质疑，这位女演员还是古装剧中的小白花吗？事实上，她早已不再是。多年来，赵丽颖一直被嘲笑和孤立，与流量明星渐行渐远。她曾扮演过傻白甜、小仙女、女将军等各种角色，但如今她选择回归到自己农民家庭的本真。然而，她能够成功吗？在娱乐圈中，她是否能够脱颖而出呢？首先要提到的是赵丽颖的容貌，她既有流量明星的特点，又具备演技。在成为知名演员之前，她的生活和普通人并没有多大的区别。她的父母都是农民，她也如其他农村孩子一样长大。周围的亲戚没有一个是从事文艺工作的。在农田和农村中成长，她最后选择进入文员工作，过着平凡而枯燥的生活。直到2006年，她参加了选秀节目《雅虎搜星》。凭借好运成为了冯小刚组的冠军，从而改变了他的命运。但是实际上，改变命运不是一蹴而就的。在如今锥子脸占据屏幕的年代，他的圆脸既打动人心又不合时宜。他走过的道路并不容易，成为冠军只是为他打开了进入娱乐圈的大门。在成为大女主之前，她饰演了丫鬟、孙女、妹妹等不起眼的角色。当冯绍峰和安以轩在电视剧中谈恋爱时，赵丽颖还只是一个小丫鬟，默默无闻。她在《新还珠格格》中饰演了既像孙女又像丫鬟的晴儿，甜美可人，最终成为了最受喜爱的丫鬟。直到有一天，她与周冬雨合作，周冬雨或许再也不愿意和她搭戏。在电影《宫锁沉香》中，她凭借饰演的女二琉璃几乎盖过了周冬雨的沉香，从此开始受到越来越多导演的关注。赵丽颖那张包子脸上自带着甜美与清纯，成为了娱乐圈中珍贵的资源。从一部《花千骨》开始，她真正成为了一位大女主演员。有人说，这就是赵丽颖的上限，一个没有辨识度的脸能够走到这个位置，简直是她走了鸿运。但实际上，她并不仅仅凭借容貌便成功，她的努力和才华同样值得肯定。她，赵丽颖，一个备受命运眷顾的人，不仅经历了更多的反抗，也不相信自己会太早达到顶峰。她从未接受过专业学习，因此她比其他人付出了更多的努力。她一年中有300天都是在剧组度过。有戏时他在拍戏，没戏时他在观察别人的演技。通过辛勤努力和琢磨，他获得了出演《知否知否》、应试绿肥红瘦的机会。在一群老演员中，他的表现并不出众，甚至有人吐槽他在台词上的不足，长一点的台词会不清晰的吐字、打磕巴。但他通过演技成功地抵挡住了压力。从家中最小的女儿到家中的主妇，他利用自己的演技化解了台词上的短板，向观众证明了自己的相貌并不限制他的表演范围。他不仅是傻白甜的代名词。直到产后复出，他拍摄了《有匪》，在剧中饰演一个火辣干练的江湖女侠，引来了无数的吐槽声。他面临了诸多问题，包括台词、替身、武打和演技等等。然而正是在这部剧之后，他突然间明白过来，想要远离自己的舒适区，并放弃了小花旦们最舍不得的流量和古装剧。于是，在电视剧《幸福传万家》中，他成为了何幸福。他几乎是素颜上阵，通过疲惫的眼神和真实的状态，在正剧中开拓了新的天地。有人说他太大胆了，从他出道至今，他最大的标签就是土。居然还敢演一个农民，他难道不担心自己离舞台越来越远吗？也有人说他很聪明，他深知自己想要的是什么，能清楚地看到自己
并知道在什么年纪演什么样的角色。现在还执着地演绎少女形象，实在是自讨苦吃。当所有人担心她被资源遗弃时，她又出现在《风吹半夏》中，为我们呈现了她的油腻。为了这个胖子的角色，她放弃了自己的身材，不惜大幅增肥。为了展现真实的状态，她敢于摒弃润色和滤镜，坦然面对镜头对她脸的拍摄。因此，我们可以看到《风吹半夏》中的她油光反射在脸上，微笑中眼角的褶子层层叠叠，脸上的毛孔和痘印清晰可见。在低谷时期，她不打扮，不修饰，双眸失去神采；在风光时刻，她热情洋溢，她的服饰明亮夸张。演绎出这样的状态，她的才华固然是一部分，但经历同样也是成功的关键。她在娱乐圈的经历难道不是一段艰苦的奋斗史吗？赵氏孤儿这个被人嫌弃的标签，赵丽颖的演技怎么样？她以情商换得了一切。在综艺节目中，她对谢娜说的第一句话是：“你的裙子真宽，你的口红粘到牙齿上了。”让大大咧咧的谢娜都在镜头前尴尬了一下。她在第一次见到宁静时，口气傲慢地询问：“为什么你不穿正装？”当然，她也承受了那种鄙视的眼光。宁静毫不掩饰地在节目中说赵丽颖太土鳖。大家都知道，这是一种嘲讽的言辞，不是玩笑。然而，赵丽颖受到的委屈远远不止于综艺节目中。作为85美女中的一员，赵丽颖的地位一直都很尴尬、边缘化。杨幂是杨颖的好朋友，杨颖和倪妮相处也不错，倪妮和刘诗诗是闺蜜，而刘诗诗和唐嫣则是杨幂的前闺蜜。不用说，这几个人已经有了一个神秘的交际圈，而作为85美女的赵丽颖却没有融入其中。这也是为什么她被粉丝戏称为赵氏孤儿。参加活动时，其他几个美女坐在一起，而她却孤零零地坐在一边。她远远地向杨幂打招呼，但却像粉丝们预料的那样被忽视了。其实，这也情理之中，毕竟杨幂和赵丽颖之间的恩怨早在很多年前就开始了。通过在《宫锁心玉》中饰演晴川一角，杨幂一夜爆红，成为流量之王。紧接着，赵丽颖在《宫锁珠帘》中扮演了百合，结果被不少网友误以为是杨幂。然后，她出于某种心理，在网上发了一条“是不是所有扮演宫里中分大眼睛的角色都是杨幂”的微博。于是，她的形象又被粉丝冠上了一个情商低的标签，得罪了杨幂庞大的粉丝群体。两人之间似乎也结下了梁子。因此，在不少场合，尽管她也是85美女之一，却总是独自一人，似乎和小团体刻意保持距离。表面上看，赵丽颖似乎是被孤立的那个人，但实际上，或许可以说是她孤立了整个团体。最近，杨幂连续播出了2部剧《谢谢你医生》和《爱的28定律》，但评分都不太理想，甚至还被戏称为女油王。已经过了30岁的年纪，她仍然在偶像剧中打转，不是卖萌嘟嘴，就是卖弄风情。她既没有少女的灿烂，也没有角色的干练，让人不能确定她是在演角色还是演自己。倪妮虽然有一些资源，但除了《金陵13钗》之外，几乎没有一部真正令人记住的作品。刘诗诗的演技不用多说，她那双水汪汪的大眼睛除了灵动，别无他物。唐嫣虽然演过不少傻白甜的角色，也有着经典的紫萱，但婚后将重心转移到了家庭上，几乎没有新作品问世，甚至连自家粉丝都对此愤怒不已。杨颖大家都很熟悉，她漂亮、高贵、独立、时尚，但在演戏方面总是留下无数黑料，能供自媒体作者满满1栋楼的内容。她的定位就是拼命。赵丽颖在古装戏中的成功使她成为了流量明星，然而在面临瓶颈时，她没有选择安逸，
而是毅然决然地走出舒适区，进入了全新领域。他已经成为了一个象征，代表着励志、清醒和野心。然而，这个正能量的象征背后，还有着一些很少被人说起的故事。2. 一个握不住的沙。说到赵丽颖，不得不提到她匆匆而来又匆匆而去的婚姻。她与冯绍峰因戏生情，很快就结婚并生子。那段时间，她状态非常良好，眼中充满温柔。但是婚礼还未举办，婚戒也没有出现，她与冯绍峰的感情就走到了尽头。赵丽颖甚至没有为了孩子的抚养权而努力争取。在谈及这件事时，她只说了一句话：“我经济实力还不够。”没错，她不可能成为闪婚豪门太太，她更像是一名勇往直前的将军，让自己变得更出色。而冯绍峰素有采花使者的称号，从杨幂到倪妮到郭碧婷，拍完一部戏就换一个女友，他们的婚姻更像是一时冲动。婚姻结束后，赵丽颖没有被击垮，而是更加积极和向上地投身于事业。她渴望改变，但并没有乱了方寸。她努力向上，但不卖弄。她在专业上可能还不够成熟，但是她一直都保持着奋斗和谦恭。所以，当婚姻如同一把握不住的沙一样时，她选择静静地离开，为孩子成为更好的母亲，拥有更多的发声权，并且通过转型和成功来展示自己的能力。3. 结语。赵丽颖并非凭空取得成功，她来自农村，但今天已经站在了娱乐圈的一线。她的成功不是偶然的，她象征的角色也不是谁都能胜任的。她能打动观众，是因为她的演技，是因为她放弃的决心，是因为她对角色的忠诚。这一点，娱乐圈中非常可贵。她的励志与野心不仅是口头上的说说，而是清醒的认知和果断的行动。尽管她在这个过程中经历了谩骂、诋毁、土味和被孤立的阶段，但她的角色许半夏至少打动了我们大多数人吧，是吗？